耄耋之年的马哈蒂尔重掌马来西亚后，该国政坛迎来一波大地震，不少人也对中马关系的未来感到担忧。在短短几个月内，马来西亚政府暂停了中国参与的多个项目，包括两条油管，后又加入了东海岸铁路工程。一时之间，马来西亚给人一种出尔反尔、处处针对中国的感觉。不过，这种担心可能是多余的。在取消中资项目问题上，马哈蒂尔访华时已经给了中国可以接受的交代，表示会按照合同赔偿所有损失。最近被贴上反华标签的马哈蒂尔更是猛批特朗普，对中国赞不绝口。据环球网援引彭博社9月27日消息，马来西亚总理马哈蒂尔在纽约与国际政治领域专家会面时表示，美特朗普对亚洲知之甚少，因此在亚洲所做的决定与现实相差甚远。他是一个十分善变的领导人，甚至可以在几个小时内就改变了自己的公点。美国总统是一个非常有权力的人，然而特朗普过于注重美国优先，美国人总是不完全认同他们的总统。但是这一次，多数美国人对总统不满，以往任何时候对其他总统不满的人都多。在论及中美贸易摩擦时，马哈蒂尔毫不犹豫地说道，历史站在中国这一边，中国已经存在4000年了，需要学习与中国共处。马来西亚也是如此。在中美经济博弈加剧，由百亿级别进入千亿级别的微妙时刻，马哈蒂尔并没有像外界所说的一样是个亲美领导人，而是坚定地选择了站在中国一边抗衡特朗普的单边主义、保护主义。这足以证明中马关系经得住时间考验。不可否认，两国关系近段时间以来经历了一些波折，但合作共赢的大方向并没有改变。马哈蒂尔的这番话无异于给特朗普的美国优先泼了盆冷水，也撕下了自己亲美反华的标签。长期以来，以美国为代表的西方国家总喜欢给第三世界国家的领导人贴上反华亲美的标签，加之其掌握舆论的主导权足以掀起一场大浪，其目的无非就是破坏中国同这些国家的关系，恶化中国周边的安全形势。无论是马来西亚还是中国，保持适当的距离对谁都好，但在一些关键问题上必须考虑彼此利益，比如坚决反对域外国家干预地区事务。马来西亚扼守着马六甲海峡，是由印度洋进入南海的交通要道，正因如此，马来西亚也成了域外势力干预南海的优先拉拢对象。透过马哈蒂尔的表态可以看出，其对特朗普的亚洲政策极度不满。年初以来，美国在南海进行了高频度的军事冒险，严重威胁了周边国家的安全。南海是和平合作之海，这是中国及周边国家的共识。美国是无风起浪，终将遭到地区国家的孤立与唾弃。在南海问题上，中马两国的共同利益远大于分歧。在当选马来西亚总理后，马哈蒂尔就明确表示，该国不希望中美这种世界大国的军舰在南海发生任何军事摩擦，更不赞成美国在南海不时挑衅中国的冒险行为。不言而喻，美国无权对南海事务说三道四、指手画脚。中国及周边国家可以管控好分歧，维护南海的和平稳定。如同马哈蒂尔所言，特朗普不了解中国这个拥有上千年历史的文明古国，更不了解亚洲的政治历史观念，胡乱将西方观念强加于亚洲国家。所谓美国优先，就是以牺牲他国利益为代价，为特朗普的豪言壮语买单。马哈蒂尔是一个老道的政治家，深知特朗普的胃口就是一个黑洞，必须同中国一道才能迈过这道坎。马来西亚只是众多反对美国的国家中的一个缩影，这个队伍还在迅速壮大，特朗普在联大饱受围攻就是明证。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